小羊秀恩吗？哎呀，啊，这个游戏中的生物啊，果然都不是一般人呐！啊，这边还有一个喜欢游泳的豹子和一个，这是个什么生物啊？听这个声音，应该是只鸡呀！啊，咋也是黑色的呢？哎呀，这你都不懂啊？黑的不都是野鸡吗？那感情这游戏里的还都是野生生物呢？